在十月份这轮疫情中第一次出现了阳性。大陆郑州市政府疫情记者会上，一位女书记先是讲了疫情升温时自己奉献了多少努力，接着突然分享家务事。前几天我的女儿是十八岁生日，然而我却缺席了她的这场成人礼。当时她给我发来一个视频，告诉我她在家里好得很，让我多爱自己一点。说到家人的打气，女书记情绪激动，一度哽咽。但这看在郑州人眼里，不但不感动，还气炸了。有人在微博留言呛：“我们都发不出工资，吃不起饭了，你只关心你女儿的成人礼，官方的发布会怎么成了个人煽情表演舞台？真是无耻！”还有人写道：“基层组织负责人都脱离群众到这个程度，各位只能自求多福。”其实，欠缺家人的岂止是我们，是所有在一线防控的党员和我们的志愿者。官员打温馨牌，感谢一线防疫人员，结果被认为是讨拍，各方痛骂到相关讨论冲上微博热搜。郑州疫情导致富士康出现工人离场潮后，鸿海七号公布十月营收为7766亿元，月减5.56%，年增40.97%。报告中同时提到，对第四季的能见度原先为审慎乐观，但因为疫情影响郑州厂区营运，公司将会下调第四季展望。TVBS 新闻张志明、李敏珍综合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